中国文化遗产标志到底是个啥？太阳神鸟为商周时期金器，0.2毫米，含金量却高达94.2%。内层分布12条齿状光芒，外层由4只飞鸟组成，分别代表了一年12个月份和4季更替。有专家认为镂空的鸟实为火烈鸟，火红色的羽毛如同火焰，成为古蜀人太阳崇拜的象征。而这种常见于非洲的大型鸟类呢，相传在3000年前四川盆地上数量很多。三星堆出土的神鸟呢，也佐证了这个猜想。这个观点你怎么看？